我叫郑雨玲，我从19岁，庞贝氏症突然发病，然后在 ICU 里面靠呼吸机维持生命，现在一眨眼都已经12年了。这个病它会使我逐年肌肉的力量越来越弱，累及呼吸，就要常年使用呼吸机维持生命。主要的精神支柱还是我的爸爸妈妈，我肯定也是会有情绪崩溃的时候的，可是想到他们，我就觉得不应该放弃，尽量保持和外界的交流。如果要用手，我就只能这样，就很难，活动就很难，这样活动比较灵活一点。想推广一下这个庞贝氏罕见病，让更多人知道它是怎么一回事。不幸患有了这个病，可以为他解惑。长的人生也是人生，短的人生也是人生。就是我们最重要是开心快乐，保持乐观向上的心态。